永遇乐，彭城夜宿燕子楼，宋·苏轼。彭城夜宿燕子楼，梦盼盼，因作此词。明月如霜，好风如水，清景无限。曲港跳鱼，缘何泄露，寂寞无人见。胆如三谷，坑然一叶，暗暗梦云惊断。夜茫茫，重寻无处，觉来小园行遍。天涯倦客，山中归路，望断故园新眼。燕子楼空，佳人何在？空锁楼中燕。古今如梦，何曾梦觉，但有旧欢新怨。一时对黄楼夜景，未余浩叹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月光皎皎如霜，秋风送爽，犹如流水一般清凉。这清秋的夜色令人如此沉醉。环曲的港湾，鱼儿跳出了水面，圆圆的荷叶，露珠儿晶莹流转。这景致夜夜可有，终是无人见的时候多。三更鼓响，秋夜深沉，一片落叶铿然作声，竟把我的梦惊断。夜色茫茫，在无处重寻梦里悲欢。醒来后走遍小园，心中多惆怅。我是漂泊天涯的游子，已经感到十分疲倦，看那山中的归路，对着故乡家园苦苦的思念，看如今燕子楼空空荡荡，家人已不在，楼中的画堂里空留着那呢喃双燕。古今万事皆成空，还有几人能从梦中醒来？有的只是难了的旧欢心愿。后世有人面对着这黄楼夜色，定会为我深深长叹。